嗨，我是金本正一。神舟十三成功上天了，今天这期视频想教大家做出一张太空科技风的幻灯片来。好，下面给大家揭秘一下是怎么做出来的。首先插入的是一张星空的背景，那在网上很容易找得到。然后插入的是这样一个科技的线框，这个线框是在51元素上找到的。51元素是一个很酷的网站啊，每天可以白嫖四个元素啊。我在这里输入科技，点击搜元素，这里有非常多的科技元素。那我看这个不错，我点击下载。那没记错的话，每天可以白嫖四个。下面我要把这些文字变得很有科技感，怎么做呢？首先我选中上边的文字，要选中这个文本框。好，我点击一下文本框，然后来到形状格式，在下边的文本填充点击一下，选择取色器工具，吸取这里的主题色，这个蓝色。想让它发光也特别简单，来到文本效果，在发光选项这里可以看到，这里有很多的发光，我在这里找一个发蓝色的光啊，让它稍微强一点啊，就是第二档的光，往下就可以发的更多一些，我在这里就选这个就好了。好，下边的文字也想让它发光，但是我想给它做一个不一样的效果，我在文本填充选择无填充，再来到文本轮廓，选择刚才的蓝色主题色。想让它加粗一点的话，可以再来到文本轮廓，在粗细这里加粗一点，给它变成一磅。想让它发光，也是来到文本效果，选择发光，好，也让它发一下光。如果这里显得太空的话，我可以加上两条线，这样一个很普通的科技感效果就做出来了。下面就是注入灵魂的时刻，我要插入宇航员还有飞碟。那我们可以来到插入选项卡，选择 3D 模型。好，我们看到这里有非常多的 3D 模型，我在这里看到有一个 Space， 点击查看全部，这里就会有非常多的太空元素。我们看到这里有一个不一样的小图标啊，画了一个人物在跑，那这表示这个是含有动画的。好，我先选中它，再来到底下可以找到一个宇航员，那这个宇航员也是带动画的，选中它。现在选中的是两个，点击插入就可以将它们插入进来了。好，我们看到这里的元素就插入进来了。那在这里补充一下，如果你在这里无法插入 3D 模型，那你的电脑又是 Win10 或者 Win11 系统，那可以在这里输入 3D 查看器啊，找到这样一个应用，点击一下。打开之后，我们看到这里有一个 3D 资源库，点击一下，那这里也有非常多的 3D 资源。那想要找到那个太空人，可以直接在这里搜索英文 astronaut， 回车就可以找到。那我们看到这是一个普通的静态的，而下边呢有一个带跑步符号的，那这是一个动态的，我们点击一下就可以将它打开。那如何将它插入到 PowerPoint 当中呢？我们可以来到文件，选择另存为，把它保存一下，然后再找到它，按 Ctrl 加 C 复制，来到 PowerPoint， 按 Ctrl 加 V 就可以将它粘贴进来。下面我们来调整一下 3D 素材的大小和位置。那接下来我要做的是想让这个飞行员跟大家打一下招呼，怎么做呢？我可以选中它，来到 3D 模型的选项卡，在这里我可以选择不同的场景，如果选择无场景，那现在就是一个静态的了，还可以选择其他场景，比如说场景二是这样一个左顾右盼的效果，再选择场景三就是我喜欢的打招呼的效果了。那这个飞船也是同样的道理，可以选中它，在这里选择不同的场景。好，以上就是本期视频，那希望大家可以用好 3D 模型做出更加炫酷的幻灯片来。那我们下期再见，不要忘了一键三连哦。